要给大家看的就是这一间小套房，这个是旧的浴室，脏脏的，而且很小。那这边就是一个卧室的空间，那这个床铺也很老旧的，那这里有一台很老旧的冷气机，这个是以前旧的洗手台的位置，它是用水泥的。那这里呢？也有这个老式的窗台，就是放冷气的一个支撑的结构。那这一间是我朋友的一间套房，买了这间套房已经花了很多钱，他只剩下5万块的预算，所以找我来改造这一间，我们就是帮他改造吧。DIY 虽然就是能省尽量省，但是这种保护自己的配备呢，我觉得是尽量不要省这个小钱。就是今天如果发生意外，可能就会造成永久性的伤害。搞定。好漂亮哦！从门这边开始看起吧。这个旧的硫化铜门外面的部分，我们就保持跟社区大家一样，不要让人家觉得这间就是与众不同。再来进到室内，大家发现哎，这个里面的颜色跟外面的颜色是不一样，里面我们变成深蓝色。那这个的目的呢，为的就是跟我们阳台的这个栏杆深蓝色做一个前后呼应，有一个一致性地中海的那种风格的感觉。那这个硫化铜门最简单的改造方式呢，就是直接买喷漆把它喷过就好了。那再来另外一个改造地方，就是这个
防盗门锁，那我这个就是选用这种复古铜的感觉。假如今天你的锁被小偷撬开，起码就是还有第二层防护。你看这张门是拉还是拔不开的？那再来，我们看过来这一边，我们的电箱之前呢，就是一个就是有点泛黄的一个铁箱，然后上面就生锈，然后一些黑黑的那种残胶的漆面。我就用最简单、最省钱的方式，也不用整个换电箱，因为整个换电箱工程浩大，只要 size 不符。还要把这个墙壁敲开来，敲大，直接喷漆最快啦。我也是直接把它喷成白色。再来给大家看一下的，就是这个上面的这个电铃，那这个呢也把它换新了。再来带大家看比较重头戏的地方，就是厕所。进来大家看到呢，这个浴室所有的东西除了这个电热水器我们把它保留下来，其他装的东西都是全新买的，包含这个马桶也是。这个浴室看完带大家看到这个房间的主空间的部分。那我们这次套房这个所有的开关这些插座呢都有全部换新过，全部都换成这个 Panasonic 星光系列。星光系列说你晚上关灯的时候这个都会有光线，让你就是摸黑你也能知道说你的开关在哪里。那上面呢有装了一个壁灯，那开关在这里打开，那壁灯的旁边呢有装一个紧急照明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测试你压下去模拟停电的时候，32寸的 4HD， 对，厂商呢还送了一个壁挂架，所以2000多块含壁挂架，还蛮划算。再来看到天花板的部分，我们这个大灯呢也换成这种 LED 的，它是有点带星星这样一闪一闪的，像钻石的那种亮面的感觉。床框的颜色也故意挑的跟我们的地板色呢是比较接近的，就是白橡木色的。那这个床框呢不到3000，也是很便宜。那这个 IKEA 的桌子跟椅子刚好现在在特价促销，桌面含脚400多块，然后再加这个椅子，但不到1000块。这个套房格局没那么大，所以也是从虾皮找了一个规格比较合适的开放式的衣架。那再来就是看到这个窗帘，虾皮上面购买，然后它就是有点星光的感觉。那它这个窗帘是2层式的，它一层是这个纱，然后另外一层就是遮光布。再来就是这片玻璃，这个是我请那个工厂定制这种强化玻璃。那强化玻璃比较贵，这样一片呢就要1000块了。这是所有套房改造最贵的一个东西了。这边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说，你只要买1级的能源标章，其实政府是有补助可以退税的，所以这个再退税下来呢，大概等于说等于1500左右就买到这台冷气了。这个地板呢，我是用这个地板贴，贴的是这个白橡木颜色的，看起来房间的感觉比较清新。再来我们看到这个落地窗的门框，跟这个外面的铁门一样，我们就是用喷漆，白色喷漆，把旧有的铝框颜色把它整个喷过，就是白色的框，还蛮漂亮的。然后上面的这个窗帘杆呢，我们是去 IKEA 买。大家看我开门好像就已经到户外了，没有，其实还有这一层还没开，因为我买的这个纱网呢就是黑色，而且目数比较多的，所以它是主打就是透视的纱网。阳台呢跟浴室的改造一样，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工程改造，一样就是这个瓷砖，我们保留旧有的瓷砖，但是全部把它漆成白色，而且这一罐的漆我是买蛮好的，将近2000块的油漆。这个漆呢，它第三代的防水防热，所以它效果我觉得真的差很多。还没漆之前来这个套房都是觉得很热的感觉，可是现在漆完之后，就算不开冷气进来，其实套房你不会觉得有很热的感觉。再来这个栏杆呢，我们就是把它改成这个蓝色，原本是橘色嘛，看起来丑丑的，改成蓝色呢，又有一种地中海风格的感觉，搭配这个视野，没有。整个就会很舒服。这个阳台的改造就是比浴室还要大工程，因为之前这边是有一个洗手台旧的台子嘛，那个水泥的
开支，然后这里也有一个旧的水泥的那个漆的窗台，那这个呢我后来都是直接 DIY， 就是把它窗台切掉，然后这个洗手槽的原本的水泥直接打掉，然后因为你切完打掉之后你瓷砖也要再重新上回去嘛，所以这边真的是搞了我最久的时间，因为这个瓷砖大家看到这些都是我后来重新连上。这个洗衣机呢也是买一个全新的洗衣机，八公斤大小的，4000多块。那我们这个外面的水龙头呢也换成这种可以接洗衣机跟洗手用的，还有快接头的这种水龙头。然后插座呢这边也都是用防水的，然后后来因为这个 size 不是那么合，所以只能大概勉强把它盖着，让它不要泼到水这样。洗衣机插在这边，那冷气的插座呢也在这边，然后这个就是冷气的出水管，刚好就接到这边这样。因为房子就已经小了，你还买了一个实体的杆子在那里占空间，那这很方便，把它旋开就是松了，松了之后这个就可以拉出来，拉出来你就可以把它拉过来这边，这样挂着就卡住了，再把这个 lock 锁紧，锁紧之后这个钢绳就固定住了，它就不会垂下去了，然后你衣架就可以挂着或者是晒被子晾在这个上面，晾好之后再把这个松开，它就自己会自动收回去了，这样，然后再把它锁紧，这样整个阳台空间完全不会被你的晒衣杆给去占到，这样你阳台空间的利用性就很好。